把这盒1880块钱的燕窝做成酸辣粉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白冰。有粉丝说没吃过燕窝，让我来一期讲一讲。但问题是，兄弟，我也没吃过那玩意儿啊，谁家老爷们会吃那东西啊？那玩意儿不是女人才会吃的吗？我不吃。我们现在打开外面找找看啊，搜燕窝。哎，这个看着好像不错哎，马来原马燕窝礼盒1880，我的个妈！不是，我就不理解了，这个东西它怎么会卖到这么贵？都说吃了燕窝以后是大补啊，这个东西说白了不就是燕子的口水吗？咋的？吃完这个东西你能跟燕子一样会飞呀？因为现在外卖已经到了，看着这个袋子感觉还挺高级的啊，我们拆开看看里面是什么样。哇，哎，怎么感觉哪里有点不对劲呢？怎么跟我买的不一样啊？没记错的话，我好像买的是圆盒的。这不扯淡呢吗？我买的是个大圆盒啊，问题是它怎么是2盒啊？而且感觉比我买的那个少多了，这不对劲儿啊，对吧？你们刚才看到了吧？我买的是个大圆盒啊，而且它上面写的说是礼盒包装，这玩意儿叫礼盒包装啊？啊？就给我圈了一圈泡沫。啊，这是礼。这问题是这是盒子吗？这不是袋子吗？你这个超市我看你是不想开了，你知道我是谁呀？你骗我！行，啥也不说了，法院见。不过没关系啊，冤大头我已经当得够多了，还不差这一次了。我们拆开看看里边，看是什么样子。这里边就1、2、3、4、5、6哦，6个。我们拆开一个看看啊。啥呀？我一捏就碎了。这玩意这么脆弱吗？那没事，换一个拆拆。说实话，这种干的我还是第一次，就是用手拿起来啊，来看看，就是这样子。兄弟们，这就是传说中的燕窝啊！这玩意儿也没啥味儿啊啊！不过不重要啊，按照刚才我们网上学的方式，就是这个东西它要泡发3小时以后，然后再经过炖煮才可以食用。OK， 我们先泡这一盒啊，一盒是6块，我们把它倒进去，还有包括这一盒碎的啊，也得倒进去，不能浪费。我觉得这个东西它应该是跟木耳一个原理啊，就是泡完以后它应该是会变大，然后现在我们就耐心等待3个小时就好了。老板，你年货备了吗？那当然，而且还给粉丝们准备了1万台苹果14 Pro Max， 去我左下角链接下载就行，颜色任选，还是 ETB 的。之前不都到手了吗？这新年福利不一样，888升级成8000，苹果14升级成苹果14 Pro Max， 官方验机还直邮，双福利都在左下角链接，下载轻松到手，链接在就代表还有名额。我也要去下载试试。OK， 现在已经泡了3个半小时了，应该肯定是好了啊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看看这一大碗，它都变大了，看看，哇，晶莹剔透的，而且还是一丝一丝的，好神奇啊！然后按照教程呢，我们要把这些大块没泡开的把它撕开。接下来我们再把它简单清洗一下，把它捞出来，然后再倒入矿泉水，再把它清洗一遍。不过该说不说啊，这个贵的东西和便宜的是有差别哎。它这个里面杂质几乎没有，就没有那些像网上那些燕子羽毛，看到没有？很干净。哇，好多啊，感觉这个盅都快装不下了，满满一盅啊，兄弟们。倒入适量的纯净水，再把这个放到这个炖盅里，把盖儿盖上，再把这个盖儿盖上。OK， 选择燕窝模式，就这样再炖它半小时就可以吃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现在终于是煮好了，我们一起打开看一下，来，哦，都煮冒了，我的妈！哇，看看，哇塞，看看像果冻一样。我们尝一下这个什么味儿啊？怎么有点像大鼻涕似的？闻起来也没什么特别的味道啊。这个味怎么说呢？不好吃，但也不能就这么浪费了，所以我想了个办法。首先我们把它倒在大碗里，给它加上葱花、香菜、小米辣、花生碎、1勺辣椒油，再倒点生抽，再来1瓶醋。哇，这个感觉一下子就来了嘛！啊，重庆酸辣粉儿，人才！哇，香！就是这个粉条有点短啊，我们尝尝看。哇，我太厉害了，我就是这个味儿，这也太正宗了，我简直就是个天才！这么好吃吗？特别的嫩，特别滑溜，这玩意儿比那个粉儿好吃多了。真的，就按我这个调料，让你好吃到尖叫。哇，简直神了，兄弟们，有机会一定要尝试一下这样做，真的特别香。
这种滑溜的程度不是粉儿能比拟的，真的。一大碗全干光，味道那是嘎嘎香。这丝滑不敢想象，真的嘎嘎香，这不妥妥的一碗女人的美容院吗？如果以后你男朋友再问你想吃什么，你就告诉他白饼碗酸辣粉。好了，今天就到此为止，下期还想看什么跟我说，安排。